气象看大爱，陪您聊天气。大家晚安，今天清晨也蛮冷的。看到清晨低温，在外岛最低温只有6.9度，是在马祖，金门8.2度，而本岛的最低温在苗栗只有7.4度，新竹也只有9.2度。明天清晨会持续受到强烈大陆冷气团的影响，在新竹还有苗栗，清晨温度还是偏低，主要是水汽偏少，辐射冷却还是会比较明显。所以可以看到低温特报的范围，在新竹、苗栗还有金门都有机会来到10度以下。中部以北的其他地方，还有东北部，低温大约12到15度，南部还有花东16到17度，还是偏凉冷。还好这一波冷空气预计在明天清晨之后就会减弱，大环境会转吹偏东风到东南风，所以明天白天的温度会很明显的回升。来看到温度趋势，明天在中部以北、东半部还有宜兰、花莲、台东，白天高温可以来到24到25度，只有在新竹、苗栗会稍微低一点，只有19度左右。南部的高雄、屏东还可能会来到26到27度，有点热了，只是早晚还是偏凉冷。周末也是回暖舒服的天气，要注意的是星期六的日夜温差比较大，在北部还有中南部的部分地方都有超过10度。水汽偏少，明天只有在东部还有大台北的山区和恒春半岛会有一点雨，其他地方大多都是多云到晴。星期五到星期天，各地白天也大多是多云到晴，稳定的好天气，只有在东半部还有大台北的山区会有局部的短暂雨。稳定的天气会持续到什么时候呢？星期天的中午左右，东北季风在星期天中午左右会开始增强，北部还有东部的云量增多，降雨几率增高，天气也会再跟着转凉。生活 follow me 整理气象重点，明天清晨还是会蛮冷的，特别是在新竹、苗栗还有金门，低温都会来到10度以下，中部以北也只有12到15度，都要记得穿暖一点。明天白天开始就会明显回温，中部以北大多会来到24到25度，南部还可能会来到26到27度，所以日夜温差可能会有10度，甚至超过10度，对心血管疾病的患者负担会比较大，要特别注意保暖。明天水汽偏少，只有在东部、大台北山区还有恒春半岛会有一点局部的短暂雨。不过另外要注意的是，明天晚上容易会起雾，在西半部、金门、马祖，这个雾可能会影响能见度，开车要记得放慢速度，也要多多留意航班资讯。接下来提供给您明天各地的气象数据。